中华大城，风头水尾大城乡。西边海峡透咸风，南瓦落水软入海。中华西南咱大城，地名传说真趣味，生来开垦为大城，生活困苦，搭寮仔做厝，15村13寮，番薯寮、竹寮、菜寮，种啥通人知，林厝寮、王厝寮、五厝寮，姓啥无讲你嘛知。土肉无肥收成歹，变巧出头天，饲鸭兼饲鸭，搁种番薯全国拼第2。大城番薯节，4大天王上好食，营养健康做消化。大城土质沙地，四季青甜搁把水。土豆在地介出名，也有麦仔含荞麦，送礼嘛是行。寒天海风爽爽叫，烧烧的羊肉炉上介好。大城村含安宫香火兴旺，保生大帝庇佑乡民。香炉为道光7年传到大，喜期有灵舍。全安宫4年一轮送王船。7月时落水溪花拜溪王，祈求水灾莫搁来。公馆村盐商大厝起伫遮，公馆变做地号名。靠甲古厝和白灵祠堂就伫遮。三峰村古亭本历史悠久超过60栋，重要的册仓。潭墘村彰化上南边的庄头，落水溪弯弯弯弯，亲像一个潭。这是麦仔上主要的产地。北海地欢欢喜喜住伫遮，毋望大家来报效阮大城，毋望大家来报效阮大城。